好来，乡亲啊，咱继续来看这个国安局走私粉品的案件。华航空保处的业务小组长黄传真以20万交保候团，伊讲是点官交办的，所以后一波约谈的对象可能就是华航的高层，包括承办总统专机业务的资深副总罗雅美，包括空宾处的副总的曲江信。另外，国安局的小侯侍卫官吴宗宪甲张宪嘉，从收押禁见了后，检调马来搜索敌勤的宿舍甲华航的总部，查扣到大批证物。早起是继续甲张宪嘉问口供，要来了解背后落订单整个完整的流程。穿黄色衫、挂喙烟、头拢刺刺的，都是私分案。被收押禁见的少校侍卫官张宪嘉。29月早被提审到北检，厘清幕后的总价值。吴宗宪是有先预缴600多万，你们才来小心后面有门了。华航空宾处的业务小组长黄传真以20万交保，因为7月初那多接业务，交完了后，伊讲是长官交办的。空宾处副总曲江信虽然调职，但是无排除被约谈。另外，蔡总统最近这3次专机出访的任务，拢是由华航的前资深的副总罗雅美担任负责人。去年的8月第一次免税分特卖4783条，今年3月增加到6818条。7月的一个手买10009条，这背后是毋是还阁有高赞？就算罗雅美已经被调职啦，但是嘛有可能下一波被检调约谈。